啊，你是不是回娘家？哎，来。这每次媳妇儿又不在家，这伙食虽然变累了，但是这个心情却非常棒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大嫂。这一到周末，媳妇儿又带粉要回娘家去了，自己一个人在家呢，可以倒腾点开心的东西吃。今天超市里面买了5斤鸡架，做个小吃，过瘾一下。别着了，哎呀，我这都快嘴上窝了都。铁板烤鸡架还是相当过瘾的啊！泡血水把它给摘干净。这应该是我吃过肉类相当便宜的一顿，5块钱的鸡架，里面是相当干净的，放心吃啊。这个时候性子来潮，想来一手打油诗呀！媳妇儿飞扬回娘家，我和恶魔在家趴，铁板鸡架端上桌，我们一起笑哈哈。哈哈，给，把干净的鸡架屁股掉，这里劈开，压平，劈开，压平，然后腌一下吧，底味还是要有的。食盐、葱姜、老抽、料酒，把它先给搓搓，腌1个小时入个味儿吧，因为要先炸呀，这个底味还是要有的。起风吧，再大一点，舒服。基因这个东西真的很神奇，去了翅，去了腿儿，还是那么的神奇。还有坠子，简直就是无敌了。下一步，铁板。其实咱需要一个铁板，就是带压的那一种。但是媳妇走的匆忙，没给他太多时间准备。这个电饼铛上下层应该也可以。你看，现在这个温度都已经上来了。先试个小的，可劲儿压。哦，你听那个声音，滋儿滋儿的。独门料汁儿，哇，这压好之后确实更香啊。就是扁了点，不太好看。正常情况应该再烤一下，拌着酱烤。但是呢，咱自己有自己的做法。按照自己的来，从大到小依次排开。独门料汁儿，焖汁儿1碗香，就这1碗起活了。我做的最成功的凉拌料，感觉啥都比不上它。如果再搞点炭烤一下，那真的是完美之极，太给劲了。啊，这个红油太多了，但是相当过瘾啊！美食呢不可辜负啊，先从小的搞起。我连骨头都可以吃了。炸的相当给劲儿，你看看，你吃过俩了。一个遗憾，这东西没啥肉，不下涮，还有点像手撕兔。万般皆上品，唯有泡面。哦，不对，唯有泡面和大蒜更高。